时间也差不多了，那我要该出发了。我现在要去坐夜巴，然后准备前往大阪。走，行ってきます。好的，现在来到了新宿车站，但是今天台风，下雨，狂下雨，狂下雨了，是吧？等一下的夜巴好不好搭嘞？还有一个小时，我提早一个小时就来了，终于要上车了。真的超级久，12:10，已经远远超出我正常睡觉的时间了。ご案内いたします。大家早安，我是Sherry。太早来大阪了，结果早上没什么事情做，就来丁仔桥，然后慢慢走到道顿崛，在这边抓 Pokemon。下午4点才可以 check in， 所以有点累。第一次来到大阪的北极星，很有名的蛋糕派。好新鲜的蛋，不像东京的蛋包饭店，里面的蛋都已经固化，它里面还是新鲜的。嗨，我终于来到我今天要睡的地方了。经过一番波折，终于到达了。OK， 大家来看一下我现在要住的地方。我好，现在我们来往后了。那个微波炉、冰箱，不错哦。那看一下厕所，哦，いいね、いいね、いいじゃないですか。哦，不错不错，还有洗的都有。原本是认为不是这一间，然后在我们继续往后看，哦，还有一个自动马桶，不错不错。那哎咻，今天我要睡的地方不错哎，这个哦，还有小电视，哦，不错不错，我喜欢。原本呢，我是2个人，但是因为我朋友那个突然不能来，所以就没有办法。他有跟我一起付一半的钱啊，那但是他突然不能来，那也不能改房子，他就说好吧，那就我自己一个人睡这样2个人床，太棒了。那这个就是我今天要睡的地方。我现在在大阪啊，然后很碰巧的我高中同学来了，那我现在要去找他们，2-3年没见了。在哪里嘞？该不会走一走就可以碰得到他们了吧？他们也想要找他们自己要去的 hotel， 找不到喽。看一下，应该2个人拿着两个行李箱，很显眼才对。吓死我！我以为我看错了。变瘦好多，瘦好多。你变好帅啊！没有，你变那么瘦啊？哎，你干嘛剪头发？你当兵的？没有，就是哎，你现在感觉整个变日本人的感觉，一脸就是日本，我是日本人。没有，拍影片，你变超瘦了，你不有腹肌了吗？没有，没了，代表有练过哦。之前为什么练？因为交女朋友。会啊，为 cosplay 练，太有毅力。那我们今天来到了这个大都妈呢，只能沾一次的 sauce， 超酷。好，等一下我们就开始来吃了。来日本教学时间，遇到什么就叫什么。这是生啤酒，这个是生酒烧酒，那金加 L 酱是什么？金加 L 英文。太轻了吧？毛豆呢？毛豆叫什么？黑大麻梅。黑大麻梅。不想吃。还有25的 OK 的，25、3名セットでお願いします。
我就没有啤酒了。